好，推到4回4，推到5回，好，推到5回6跟4弦合，好，推到6回2跟3弦合，好，退到7回跟2弦合，这样一套练习，你每天能练个10分钟，我相信假以时日，您的音准和左手按音的力量，右手勾托勾挑的这种打圆的能力，这个我们这个流水里面用的非常多啊，这样的技法你早早的练，埋下伏笔，对吧？哎，到时候你就不难了呀，是吧？到第6段我讲打圆的时候，您就会很轻松的跟上哈。